台南市立病院醫療團隊手提全球醫療數位相關標準的第7級國際認證，認定充滿驕傲。一項經過嚴格跨部門流程優化加數據的驗證，除了創下台南醫療歷史上的新紀錄，更象徵市立病院在數位治理、智慧醫療以及病人安全等方面已經是國際標準。比如說，這個病人加護病房的以前的數據啊，現在全部都是自動截取到電腦裡面，然後電腦大概可以評分，比如說這個病人啊，這個處在一個變化啦，或者是突然有變化啦，或是突然危機值，那這個都可以會警告臨床的醫護人員。那另外，每一筆開出來的藥物呢，我們都會經過電腦比對啊，是不是這個醫囑有沒有問題啊，或是有沒有跟這個病症那劑量呢，是不是這個正確啦，或是什麼適合這些疾病？那我們目前全部都可以用電腦來完成。醫療蔡良明表示，第7級雖是國際相關認證，卻不是終點，而是因繼續進步的新起點。未來將持續深化人工智慧加風險的預測，和照護對被動記錄加向主動預警，降低人為的錯誤。台南新聞軍籍採訪報道。